新婚第2天，丈夫要求 AA 制。昨天刚结的婚，今天早上7点，我正在厨房给新婚丈夫做爱心早餐。他穿着睡衣从楼上下来，手里拿着一张纸。晚星，我们谈谈。周景川坐到餐桌前，把那张纸推到我面前。我擦了擦手上的面粉，拿起来一看，婚内财务管理协议。我愣了几秒，以为自己看错了。景川，这是什么？就是字面意思。他理了理领带。我们结婚了，但财务还是要分开管理比较好。房贷我出，你出生活费，其他开销各自承担。我手里的铲子差点掉进锅里。你说什么 ？AA 制啊，现在很多夫妻都这样。周景川说的理所当然。我月薪2万，房贷8000，剩下的都是我的。你月薪1万2，除了给你爸妈的3000，剩下9000就当生活费。我眨了眨眼，觉得自己在做梦。昨天我们还在婚礼上说着，无论贫穷还是富贵，都要相依相伴。今天他就要和我算账。景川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当然认真。他从公文包里拿出计算器。你看，我算得很清楚。水电煤气费预计500，物业费300，两人伙食费2000，日用品500，总共3300。你出3000，我出300，很公平。我看着眼前这个穿着名牌衬衫、戴着劳力士手表的男人，忽然觉得很陌生。那我的化妆品、衣服呢？那当然是你自己买啊。周景川喝了口牛奶。还有，以后出去吃饭也各付各的，这样谁都不欠谁。锅里的鸡蛋糊了，我却浑然不觉。我和周景川是大学同学，谈了5年恋爱才结婚。5年来，他从来没在钱上斤斤计较过。虽然不算大方，但该他出的钱从来不推辞。怎么一结婚就变了？你考虑一下吧。周景川站起身。我先去上班了，这个协议你今天签了就行。他拿起公文包就要走，我叫住他。如果我不签呢？周景川停下脚步，回头看我。婉欣，你别不识好歹。现在多少女人想嫁给我，我愿意娶你已经很给你面子了。你要是不愿意，我们可以离婚。说完，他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我站在厨房里，看着那份协议，手在发抖。不是因为害怕，是因为愤怒。我江婉欣从小到大，什么时候受过这种委屈？我出身普通工薪家庭，但父母把我当掌上明珠养着。上学时成绩优秀，工作后也算小有成就。虽然算不上什么大富大贵，但也从来没有为钱发过愁。周景川算什么东西？他家是有点钱，父亲开着一家小公司，但也就是个普通中产阶级。我和他在一起，从来没有图过他什么，现在居然要和我算账。我拿起手机，给最好的朋友徐可欣打电话。星星，怎么了？声音这么奇怪。可心，你说如果一个男人在新婚第2天就要求 AA 制，这正常吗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什么意思？周景川要和你 AA 制？对，他还给我列了个表，说我每个月要出3000生活费。我靠！徐可欣的声音提高了8度。杨婉欣，你是不是傻？这种男人你还要？我苦笑。我也在想这个问题。想什么想？直接离婚啊！徐可欣气得不行。新婚第2天就要 AA 制，以后还得了，生孩子的时候是不是也要和你算奶粉钱？我挂了电话，看着桌上那份协议，忽然笑了。好啊，周景川，你要 AA 制是吧？我成全你。我把那份协议拍了照，发给了我的律师朋友。这个协议有法律效力吗？律师很快回复，理论上有效，但很难执行。你真的要签？签。我拿起笔，在协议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既然周景川要算账，那我们就好好算算。我打开手机，下载了一个记账软件，然后开始列清单。昨天的婚礼，我家出了多少钱？婚纱18万，我妈给买的；首饰8万，也是我妈给买的；婚礼策划12万，我爸出的；婚宴38万，两家平摊，我家出了19万；彩礼20万，周景川给的，但我妈又当嫁妆给了我。这么算下来，我家在这场婚礼上竟花了57万，而周景川家呢，彩礼20万，婚宴费用19万，总共39万，还有这套婚房。虽然房产证上写的是周景川的名字，但装修费用30万，我出了15万，家具家电20万，我出了10万。周景川，你要算账是吧？那我们就算个清楚。我把这些费用全部记录在册，然后开始计算利息，按照银行贷款利率，年利息4.35%。我在这个家投入的资金是82万。1年的利息就是35700元，平均到每个月就是2975元。周景川要我出3000生活费，好，我出，但我投资在这家的钱，他也要给我利息。我拿出计算器，仔细算了一遍，3000减去2975等于25，也就是说，我每个月只需要出25块钱就够了。我满意地点点头，然后开始收拾东西。既然要 AA 制，那我投资在这个家的东西，当然要拿走。我买的沙发搬走，我买的电视搬走，我买的床上用品搬走，我买的锅碗瓢盆搬走，我买的洗衣机搬走，
忙了一整天，我把属于我的东西全部清理出来，联系了搬家公司。下午6点，周景川回家了。他一开门，整个人都傻了。婉欣，你干什么？搬家啊？我坐在仅剩的一把椅子上。既然要 AA 制，那我的东西当然要拿走。周景川看着空荡荡的房子，脸色变得很难看。你疯了？这是我们的婚房。是你的婚房，我纠正他。房产证上写的是你的名字，我只是个租客。既然是租客，当然可以搬走自己的东西。江婉欣，你别胡闹。我没胡闹，我拿出手机，我算了一下，我在这个家投入了82万，按照银行利息计算，你每个月要给我2975元的使用费，扣除生活费3000，你只需要再给我25块就行了。周景川的脸更黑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就是字面意思啊。我学着他早上的语气，我们要 AA 制，当然要算清楚，我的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你用我的钱，当然要给利息。你这是强词夺理。我强词夺理。我站起身。周景川，是你先要求 AA 制的，既然要算账，那我们就算个明白。我拿出那份协议，看清楚了，这是你亲手写的，上面明确规定婚内财务独立管理。既然财务独立，那我的投资当然要收回。周景川瞪着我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而且我继续说，这套房子我住了不到1天，但装修和家具我投入了25万。按照市场价，这套房子没有装修和家具，每个月租金顶多4000，但有了我的投资，租金至少能涨到8000，所以这4000的差价就是我投资的回报。你简直是……怎么，周总裁觉得我说的不对吗？我笑着问他，那你告诉我，我们该怎么算这笔账？周景川的脸涨得通红，指着我半天说不出话来。门铃响了，是搬家公司的人。你是？东西都装车了，可以走了。好，谢谢。我拿起包，走向门口。江婉欣，你给我站住！周景川终于爆发了。你要是敢走，我们就离婚。我停下脚步，回头看他。可以啊，不过离婚的话，财产要分割。这套房子虽然写着你的名字，但装修和家具的钱我出了一半。按照婚姻法，我可以要求分割增值部分。周景川的脸彻底白了。我继续说，还有婚礼费用，我家比你家多出了18万，这笔钱你也要还我。你怎么，周总裁不会连这个都算不清楚吧？我微笑着说，那我帮你算算，总共23万，加上利息，差不多25万。你现在给我转账，我们立刻去民政局。周景川彻底说不出话来了。我拿起包，走出了这个曾经让我满怀期待的婚房。我搬到了许可欣家。星星，你太解气了。许可欣一边帮我整理东西，一边兴奋地手舞足蹈。你没看到周景川的脸，肯定精彩极了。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？我把衣服挂进衣柜，我只是照着他的逻辑做事而已。什么逻辑？就是欺负你老实。许可欣气愤地说，新婚第2天就要 AA 制，这种男人要来干什么？我苦笑着摇头。说实话，我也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。和周景川在一起5年，虽然算不上特别恩爱，但也没什么大矛盾。我一直以为他是个靠谱的男人，至少不会在钱上算计我。结果一结婚就露出本性了。你打算怎么办？许可欣问我，真的要和他 AA 制？当然，我点点头。既然他要算账，那我们就算个清楚。我拿出手机给周景川发了条信息，每月房屋使用费2975元，请于每月1号前转账，生活费扣除后，你还需补给我25元。另外，我不会再做饭和做家务，如需要家政服务，按市场价收费。信息发出去没多久，周景川就打来了电话。江婉欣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不想干什么。我语气平静，不是你要 AA 制的吗？我配合你而已。你这哪叫配合？你这是胡搅蛮缠。我胡搅蛮缠。我笑了。周景川，你好好想想，是谁先提出要算账的？我是说生活费 AA 制，没说要算房屋使用费。哦，那你的意思是只算对你有利的，对我有利的就不算。电话那头沉默了。我继续说，你也说了，婚内财务要独立管理，既然独立管理，那我投入的资金当然要有收益，不然我为什么要把钱免费给你用？这是我们的家。是你的家。我纠正他，房产证上写着你的名字，我只是个住客，住客当然要交房租，房东当然要给装修费利息。周景川气得说不出话来。我等了几秒，见他不说话，就挂了电话。没过一会儿，他又打来了。婉欣，我们见面谈谈吧。这次他的语气软了很多。有什么问题，我们慢慢商量。没什么好商量的。我直接拒绝。协议是你写的，我已经签了，既然签了，就要按照协议执行。可是，怎么，周总裁后悔了？我笑着问，那你是想撕毁协议吗？我没有那个意思。那就按协议执行，记住，每月1号前转账，不要拖欠。我挂了电话，
徐可欣在旁边笑得前仰后合。星星，你太厉害了！周景川这下知道什么叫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了。我看着手机，心情却没有想象中那么愉快。结婚不到3天，我就要和丈夫算账，这算什么婚姻？但是既然周景川先开始算账，那我就陪他算到底，我绝不会让自己吃亏。第二天是周六，我正在徐可欣家吃早餐，周景川就来了。婉欣，你怎么不回家？他站在门口，脸色很难看。昨天晚上我一个人在家，连饭都没得吃。那你可以点外卖啊。我头也不抬，或者自己做。我不会做饭，那你可以学，或者请保姆。我放下筷子，看着他。周景川，你不会以为 AA 制就是你出房贷，我出劳动力吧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，既然要算账，那我的劳动也要算钱。我拿出手机，我查了一下，现在请个钟点工，1小时60块，一天做3顿饭加收拾房间，至少要4个小时，一天就是240，一个月就是6000块。周景川瞪大了眼睛，你要收我6000块家务费？不是我要收，是市场价。我耸耸肩，既然你要按市场规律办事，那我当然也要按市场价收费。江婉欣，你疯了？我没疯，我很理智。我站起身，周景川，是你要算账的，不是我。既然要算，那我们就算个明白。我拿出一张纸，上面密密麻麻写着各种费用：房屋使用费每月2975元，家务费每月6000元，扣除生活费3000元，你每个月要给我5975元。周景川的脸彻底绿了。江婉欣，你不要太过分。周景川气得浑身发抖。6000块家务费，你当自己是什么金牌保姆吗？我是你妻子，我平静地说。但既然你要把婚姻当成生意来做，那我当然要按市场价收费。我什么时候说要把婚姻当生意 ？AA 制不是生意是什么？我笑了。周景川，你自己说的，婚内财务要独立管理。既然要独立，那我的劳动当然也要有价值。周景川指着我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徐可欣在旁边看热闹，不嫌事大。星星说的对，现在请个保姆一个月就要5、6千，你老婆给你做饭、洗衣服、收拾房间，收你6000，很合理啊。这不一样。周景川转向徐可欣，她是我老婆，不是保姆。那你为什么要和老婆 AA 制？徐可欣反问。既然是夫妻，为什么要算得这么清楚？周景川被问得哑口无言，我看着他，忽然觉得很可笑。周景川，你是不是觉得 AA 制就是你占便宜，我吃亏？你出房贷8000，我出生活费3000，你还净赚12000？我没有那么想。没有。我拿出计算器，你月薪2万，出了房贷还剩12000，我月薪12000，给父母3000，出生活费3000，还剩6000，我们都不用做家务，你比我多存6000，这叫公平。周景川的脸更难看了。而且我继续说，你算过我的隐性成本吗？女人的化妆品、护肤品、衣服哪样不要钱？我要保持美丽，给你长脸，这些费用算谁的？那是你自己的事。自己的事。我笑了。如果我不化妆不保养，头发乱糟糟的，皮肤暗沉，你会愿意和我在一起？你带我出去会有面子。周景川说不出话来。还有，我拿出手机，我查了一下，现在生个孩子，从怀孕到生产，各种费用加起来至少10万块。按照你的逻辑，这10万是不是也要 AA 制？那是我们的孩子。对，是我们的孩子。我点点头。但是孕期检查是我去，怀胎10月是我受罪，生孩子是我冒生命危险。按市场价，代孕费用现在至少50万，我是不是也要收你这个钱？周景川彻底傻了。徐可欣在旁边鼓掌。星星，你太有才了，把他算得哑口无言。我看着周景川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曾经我以为这个男人会陪我一辈子，结果一场 AA 制的闹剧让我看清了他的真面目。在他眼里，我就是个免费的保姆和生育工具，出房贷就觉得自己了不起，其他什么都要我承担，这算什么丈夫？周景川。我站起身，走到他面前。我最后问你一遍，这个 AA 制协议你还要不要执行？他看着我，张了张嘴，没说出话来。如果要执行，那我们就按我的标准来，房屋使用费、家务费、生活费1分不能少。如果不执行，那你就把这份协议撕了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我给了他选择的机会，虽然心里已经对这段婚姻失望透顶，但毕竟是结了婚的夫妻，能不离还是不离的好。周景川沉默了很久，就在我以为他会选择撕掉协议的时候，他忽然说：“不就是6000块吗？我给你。”我愣了一下，但是他继续说：“既然你要收我家务费，那你就必须保证服务质量，每天3顿饭按时做好，房间要收拾得一尘不染，衣服要洗得干干净净。做不到的话，我就扣你钱。”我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忽然觉得很陌生。这还是那个追了我2年，
说要疼我一辈子的周景川吗？好，我点点头。既然你要按雇佣关系来，那我们就签个正式合同。我拿出手机开始打字。家政服务合同，甲方周景川，乙方江婉星，乙方为甲方提供家政服务，包括1日3餐、清洁卫生、洗衣服务。甲方每月支付乙方服务费6000元。合同条款，乙方有权拒绝超出约定范围的服务要求，甲方不得随意增加服务内容。乙方每周休息1天，节假日加班按3倍工资计算。我把合同发给他，签吧，签了就生效。周景川看着手机屏幕，脸色变得很难看。江婉欣，你真要和我算到这个程度？是你要算的。我平静地说，既然算，就要算清楚。你以为 AA 制就是占我便宜？你想得太美了。周景川盯着我看了很久，忽然转身就走。我不和你这个笨女人过了。他走到门口，又回头说，江婉欣，你等着，我会让你后悔的。说完，他摔门而去。我看着紧闭的房门，心里忽然轻松了很多。这样也好，至少不用再看他那张虚伪的脸了。周景川走后，我反而松了一口气。星星，你真的不打算和他过了？许可欣有些担心，毕竟是结了婚的，离婚多麻烦啊！麻烦什么？我收拾着东西，早离早解脱。说是这么说，但心里还是有些难受的。毕竟是5年的感情，一朝破裂，谁都不会好受。但是有些事情一旦看清楚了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周景川的那份 AAA 制协议，就像一面镜子，照出了他内心真实的想法。在他眼里，我就是个工具人，出钱、出力、出身体，还不能有怨言。这样的男人要来做什么？我拿出手机给律师朋友发信息，帮我起草一份离婚协议。律师很快回复，怎么了？这就要离？不想浪费时间了。好，明天给你。不过你们结婚才几天，财产应该很好分割。确实，我们结婚才3天，共同财产基本没有，除了那套房子，但房产证写着他的名字，我也懒得争了。反正我投入的装修费和家具费，加上婚礼的差额，总共20多万，他总要还给我的。我正想着这些，手机忽然响了，是周景川的妈妈于桂兰。婉欣啊，你和景川怎么了？他刚才回来，脸色特别难看。我想了想，决定实话实说。妈，景川要和我 AA 制，我们有点分歧。AA 制？于桂兰的声音提高了8度。他怎么能和老婆 AA 制？这孩子是不是疯了？我也觉得挺奇怪的。我苦笑。结婚第2天就要算账，我也没办法。你等着，我马上回去收拾他。于桂兰气呼呼地挂了电话。我有些无奈，本来不想牵扯到长辈的，但事情闹到这个程度，也没办法隐瞒了。1个小时后，我接到了周景川的电话。江婉欣，你居然给我妈告状！他的声音里带着怒火。你还能再幼稚一点啊？我没有告状，是阿姨问我，我实话实说而已。你怎么做了还不让人说？我打断他，周景川，你自己想想 ，AA 制这种事拿出去说给谁听都会被笑话。电话那头沉默了。我继续说，阿姨刚才骂你了吧？她说的对，夫妻之间哪有算账算得这么清楚的？我只是想让我们的财务更清楚一点。清楚？我笑了。那你怎么不和你妈 AA 制？她养你20几年，按市场价算账。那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都是亲人，为什么和妈妈就不算账，和老婆就要算账？周景川被问得哑口无言。我叹了口气，景川，你好好想想吧。如果你还想过这个婚，就把那份协议撕了。如果你坚持要 AA 制，那我们就离婚。离婚？他的声音忽然变得尖锐。江婉欣，你敢离婚试试？为什么不敢？我很平静。不合适的婚姻，离了对大家都好。你以为离了我，还有人要你？周景川冷笑。你都28岁了，再找能找到什么好男人？我听着他的话，心彻底凉了。这就是我曾经深爱的男人，在他眼里，我就是个老女人，离了他就没人要。周景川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我要和你离婚。你？离婚协议我会让律师送过去，你好好考虑吧。我挂了电话，手有些发抖，不是害怕，是愤怒。什么叫没人要？我江婉欣哪里配不上他周景川？我长得不算绝色，但也清秀可人。我工作能力强，性格温和，会做饭，会持家，这样的女人会没人要？周景川是不是太看得起自己了？我越想越气，拿起手机给律师打电话，帮我查一下周景川的资产状况，还有他们家公司的经营情况。你要干什么？离婚财产分割，当然要搞清楚他有多少钱。律师笑了，行，给我2天时间。挂了电话，我感觉好多了。周景川以为我离了他就活不下去，他想得太美了。我要让他知道什么叫后悔。2天后，律师给我发来了调查报告。周景川名下有2套房产，一套就是你们的婚房，另一套是他父亲给买的投资房。银行存款28万，股票基金15万，车子1辆，价值30万。
总资产大概400万左右。他们家的公司呢？年营业额大概2000万，净利润300万左右。不过公司是他父亲的，和他没什么关系。我看着这份报告，心里有了计较。400万资产对于一个普通工薪阶层来说，确实不算少，但也没有到高不可攀的程度。更何况他这些资产大部分都是父母给的，他自己能挣多少钱？月薪2万，一年不吃不喝也就24万，这点钱在现在的房价面前，连个首付都不够。他凭什么觉得自己很了不起？我正想着，手机响了，是周景川。婉欣，我们见面谈谈吧。他的语气软了很多，有些话电话里说不清楚。没什么好谈的。我直接拒绝。离婚协议书你收到了吗？收到了，但是什么？不满意可以修改，我很民主的。婉欣，我们真的要离婚吗？他的声音里带着一丝颤抖。5年的感情就这么算了？我沉默了几秒，说不难过是假的。5年的感情怎么可能说放下就放下？但是有些伤害一旦造成，就再也修复不了了。景川，我叹了口气，是你先要算账的，不是我。我知道我错了。他的声音更加急切。那份协议我撕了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晚了。什么叫晚了？他忽然提高了声音。蒋婉欣，你是不是外面有人了？我被他的话气笑了。周景川，你的脑子里除了算计，还能想点别的吗？那你为什么一定要离婚？因为我看清楚你了。我平静地说，一个在新婚第2天就要和老婆算账的男人，我不敢把后半生托付给他。我说了，我错了。错了。我笑了。你错在哪里？错在提出 AA 制，还是错在被我算得哑口无言？周景川沉默了。我继续说，你根本不觉得自己有错，你只是觉得没占到便宜，所以后悔了。不是这样的。是不是这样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打断他，周景川，我们不合适，趁早分开对大家都好。我不同意离婚。他忽然大声说，你想都别想。你不同意也没用。我很平静，我已经搜集了足够的证据，证明你存在家庭冷暴力，法院会判决离婚的。什么证据？ AA 制协议就是最好的证据。我冷笑，新婚第2天就要求财务独立，这不是家庭冷暴力是什么？还有你的那些话都被我录音了，说我28岁没人要，说我离了你就后悔，这些都是精神伤害。周景川彻底慌了。婉欣，你不能这样。我怎么不能这样？我打断他，你能算计我，我就不能保护自己？我们是夫妻。夫妻？我笑了。夫妻会在新婚第2天算账，夫妻会说对方没人要。周景川，你配吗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，最后周景川说了一句话：蒋婉欣，你会后悔的。然后他挂了电话。我看着手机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曾经以为会陪我一辈子的男人，现在却变成了仇人，这就是婚姻的真相吗？我摇摇头，不再想这些。既然决定了离婚，就不要再回头。我拿起手机，给律师发信息，加快进度，尽快起诉。1周后，法院传票送到了周景川手里，他拿着传票来找我，脸色铁青。蒋婉欣，你真的要把事情做绝？我没有做绝，只是在维护自己的权利。我坐在许可欣家的沙发上，很平静地看着他。你不是不同意离婚吗？那我只能走法律程序了。你明知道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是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你不同意离婚。我打断他，既然不同意，那就法庭上见吧。周景川瞪着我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蒋婉欣，你变了。我变了。我笑了。是你变了吧？追我的时候什么都愿意为我做，结婚了就要和我算账，到底是谁变了？周景川的脸更难看了。我承认 AA 制的事是我考虑不周，但这不是离婚的理由。不是。我拿出手机。那我问你，如果这次我妥协了，下次你还会有什么新要求？我不会了。不会。我冷笑。你会要求我上交工资卡吗？会要求我把孩子的开销也 AA 制吗？会要求我生病了自己出医药费吗？我不会那样做。你怎么保证？我盯着他的眼睛。用什么保证？周景川张了张嘴，没说出话来。我继续说，周景川，你知道我为什么一定要离婚吗？不是因为那3000块钱，而是因为你的态度。在你眼里，我就是个免费的保姆和生育工具，出钱、出力、出身体，还不能有怨言。这样的婚姻，我宁可不要。周景川的脸白了。我没有那么想啊。没有。我拿出那份 AA 制协议。那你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你觉得你出房贷8000就了不起了？为什么我的劳动就应该免费？为什么女人的化妆品、护肤品、衣服不算成本？为什么生孩子的风险我一个人承担，费用还要 AA 制？周景川被问得哑口无言。你回答不了，因为在你的潜意识里，我就应该为你付出一切，而你只需要出个房贷就够了。我站起身，走到他面前。周景川，我告诉你，我江婉欣不是没人要的老女人，我有手有脚，有学历有工作，凭什么要看你脸色过日子？我？
你什么你？我打断他，你以为你是谁？你有什么了不起的？长得不帅，个子不高，工作普通，性格还小气，除了家里有点钱，你还有什么优点？周景川的脸涨得通红，江晚星，你太过分了。我过分？我笑了。你说我28岁没人要的时候，怎么不觉得过分？我那是气话。气话？我冷笑，气话就能随便说？那我现在也说句气话，你就是个妈宝男，除了啃老什么都不会。你怎么生气了？我看着他通红的脸，现在知道被人贬低是什么感觉了？周景川指着我，手都在发抖。江晚星，你会为今天的话后悔的。我不会后悔，我很平静，我只会庆幸自己看清楚了你的真面目。好，很好。周景川忽然笑了，既然你这么绝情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他掏出手机拨了个号码。爸，是我。江晚星要和我离婚，你帮我想想办法。我听着他打电话，心里很平静。来吧，我倒要看看你们父子俩能玩出什么花样。周景川挂了电话，看着我冷笑。江晚星，你以为你赢了？你想得太天真了。是吗？我也笑了。那我等着看。周景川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转身就走。许可欣从房间里出来，一脸担心。星星，他是不是要搞什么鬼？随他搞，我很轻松，我又没做亏心事，怕什么？可是他们家有钱有势，万一什么？我打断他，这是法治社会，他们还能一手遮天不成？许可欣还是很担心。我拿起手机给律师打电话。周景川可能会搞一些小动作，你帮我盯着点。放心，我会处理的。律师笑了。不过你也别太担心，这种离婚案子很简单，他翻不出什么浪花。挂了电话，我忽然想起一件事。周景川刚才说的话让我想起了一个人，他的前女友宋雅。听说当年也是因为钱的问题，两人闹翻了。我想了想，拿出手机找到了宋雅的微信。我和宋雅不算熟，只是在几次聚会上见过面，但我知道她和周景川交往了3年，最后闹得很不愉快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给她发了信息。雅雅，我是江晚星，有些事想和你聊聊。没想到她很快就回复了。星星，你怎么想起联系我了？我想了想，决定直接说明来意。我和周景川要离婚了，想了解一下你们当年分手的原因。宋雅沉默了很久，然后发来一大段文字。我就知道会有这一天。周景川这个人本性难移，当年我们也是因为钱的问题分手的。他总是喜欢算账，出去吃饭要 AA 制，买礼物要分摊，连看电影都要算清楚谁出钱。最过分的是，我生病住院，他居然说医药费要分摊，因为我自己没注意身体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这种小气是有原因的。他妈妈从小就教育他，女人都是为了钱才和男人在一起的，所以要处处防着。看到这些话，我忽然明白了很多事情，难怪周景川会在新婚第2天就要 AA 制，原来是有家庭教育的影响。我继续和宋雅聊。那你们分手的时候，他有没有威胁过你？有啊。宋雅发来一个愤怒的表情。他说我离了他就找不到更好的男人了，还说要让他爸爸封杀我。后来呢？后来我就去了外地工作，离他们远远的。不过他倒是没真的找我麻烦，估计也就是说说而已。对了，星星，你要小心于桂兰，她这个人很厉害，什么话都说得出来。于桂兰就是周景川的妈妈。我想起之前他给我打电话说要收拾周景川的事，看来是装的。谢谢你提醒。我给宋雅发了个感谢的表情。你现在过得怎么样？挺好的，结婚2年了，老公对我很好。宋雅发了张照片，是她和一个温和男人的合影。你看，离开错的人，才能遇到对的人。看着照片里宋雅幸福的笑容，我心里也轻松了很多。看来离开周景川确实是正确的选择。我正想着，门铃响了，许可欣去开门，回来的时候脸色很难看。金星是周景川的妈妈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站起身。于桂兰坐在沙发上，脸色阴沉。晚星，我们谈谈。您说。我坐下来，很平静。你为什么要和景川离婚？他直接问。因为我们不合适。我简单回答。不合适。于桂兰冷笑。你们恋爱了5年，怎么结婚3天就不合适了？确实是结婚后才发现不合适的。我听景川说，你们是因为 AA 制的事吵架。不是吵架，是观念不同。我纠正他。于桂兰看着我，忽然笑了。晚星，你是不是觉得我们家欠你什么？没有。没有。他的语气变得尖锐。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景川？我怎么对他了？你搬走了所有的东西，让他连饭都没得吃。我忍不住笑了。阿姨，那些东西本来就是我买的，既然要 AA 制，我当然要拿走。你这是报复。我没有报复，我只是在执行景川的协议。我很平静。是他要求财务独立的，我配合他而已。
于桂兰瞪着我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阿姨，我看着她，我想问您一个问题，如果景川的爸爸在新婚第2天就要求和您 AA 制，您会怎么办？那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我打断她，都是夫妻，为什么就不一样？于桂兰被问得哑口无言。我继续说，您从小教育景川要防着女人，怕女人图他的钱，但您有没有想过，真正图钱的女人会看上他那点工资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景川除了家里给的那些资产，他自己什么都没有。真正的拜金女会看上一个月薪2万的普通职员。于桂兰的脸色更难看了。而且我站起身，我和景川在一起5年，从来没向他要过1分钱，反而是我出钱给他买衣服、买生日礼物。这样的我，在您眼里还是图钱的。您教育出了一个小气、自私、不懂感恩的儿子，现在他把婚姻搞砸了，您不反思自己的教育方式，反而来怪我。于桂兰的脸涨得通红。江婉欣，你太放肆了。放肆！我笑了。是您先来我家找茬的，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。你，阿姨，我最后说一遍，我看着她的眼睛，我和景川不合适，离婚对大家都好，您别再来找我了，没有意义。于桂兰指着我，手都在发抖。好，很好，江婉欣，你给我等着。她站起身，气冲冲地走了。徐可欣走过来，拍拍我的肩膀。欣欣，你没事吧？我摇摇头，心里却有些不安。宋雅说的对，于桂兰这个人很厉害，什么话都说得出来，我得小心点。第2天，我刚到公司就被叫进了总经理办公室。江婉欣，你最近是不是有什么私人问题？总经理林志华坐在办公桌后，脸色严肃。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怎么了？有人向公司举报说你在工作时间处理私人事务，影响工作效率。我愣了一下，谁举报的？这个我不能告诉你。林志华翻开一个文件夹。不过我要提醒你，最近确实要注意一下，你的业绩虽然不错，但公司纪律也很重要。我明白了，肯定是周景川或者于桂兰搞的鬼。林总，我的工作一直很认真，业绩也在部门前3。如果有人恶意重伤，我会用法律手段维护自己的权利。林志华看了我一眼，我只是提醒你注意，具体情况我会调查清楚的。我回到工位，心情很糟糕。周景川这是要玩阴的了。我拿出手机给律师发信息，他们开始搞小动作了，你帮我注意一下。律师很快回复，什么情况？我把刚才的事简单说了一遍。这种手段很幼稚。律师回复，你别担心，继续正常工作就行，有什么问题随时联系我。下午我正在开会，助理小张匆匆跑进来，江经理，有人在楼下闹事，说要找您。我心里一沉，什么人？一个中年女人带着几个人，说您破坏别人家庭。果然是于桂兰。我和会议室里的同事道了个歉，跟着小张下楼。于桂兰站在公司大厅里，身边跟着3、4个人，看起来像是她找来的帮手。江婉欣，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！看到我，她立刻大声喊起来：破坏别人家庭，还有脸在这里上班？大厅里的人都停下来看热闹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走向她。于阿姨，请您注意言辞，我和景川是合法夫妻，谈不上破坏家庭。合法夫妻？于桂兰冷笑：你们结婚才3天，你就要离婚，这叫合法夫妻？离婚也是合法的。我很平静，如果您有什么意见，可以法庭上提。法庭？于桂兰提高了声音：我告诉你，江婉欣，我不会让你这么容易脱身的。她转向围观的人群，大家都看看，这就是现在的年轻女人，结婚3天就要离婚，还要分男方的财产，简直是有钱人家的克星。我被她的话气笑了。于阿姨，您说话要负责任，我什么时候要分景川的财产了？你还狡辩？于桂兰拿出一张纸，这是什么？离婚协议书，上面清清楚楚写着要分财产。我看了一眼，那确实是我的离婚协议书，但上面写的是要回我投入的装修费和婚礼差额，并没有要分周景川的财产。于阿姨，您看清楚了再说话，上面写的是要回我自己的钱，不是分财产。什么你的钱？你嫁到我们家，钱就是我们家的。这话说的太过分了，连围观的人都开始窃窃私语。我看着于桂兰，忽然觉得很可悲，这就是周景川的妈妈，难怪能教育出那样的儿子。于阿姨，我平静地说，您这样闹下去，只会让更多人看到您儿子的真面目，对你们家没有任何好处。我不怕。于桂兰还在大声喊，我就是要让大家都知道你是个什么样的女人。就在这时，保安过来了。女士，请您不要在这里喧哗，影响公司正常办公。我不走。于桂兰赖在地上，我要让这个不要脸的女人给我儿子道歉。围观的人越来越多，有些人开始拍照录像。我看着这个中年女人在地上撒泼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
我真的不敢相信，这就是周景川的妈妈，难怪周景川会变成那样。有这样的母亲，能教育出什么好儿子？于阿姨，我蹲下身看着他，您这样做只会让景川更加丢脸。您想想，如果这些视频传到网上，对他的名声有什么影响？于桂兰愣了一下，看了看周围的手机，而且我继续说，您在我的工作单位闹事，已经涉嫌违法了。如果我报警，您可能要承担法律责任。于桂兰的脸色变了，她挣扎着站起来，恶狠狠地瞪着我。江晚星，你给我记住，这件事没完。说完，他带着那几个人灰溜溜地走了。围观的人群逐渐散去，我站在大厅里，感觉浑身无力。这就是我曾经想要加入的家庭，幸好我看清楚了，否则以后的日子该怎么过？我拿出手机给律师发信息，加快进度，我一刻都不想再和这家人纠缠下去了。1个月后，法庭开庭，周景川请了个律师，看起来很有经验的样子。我看着坐在被告席上的他，心情很复杂。曾经以为会携手一生的人，现在却要在法庭上对簿公堂。现在开庭，法官敲了敲法锤，周景川的律师站起来，开始为他辩护。法官大人，我的当事人周景川先生不同意离婚，他们结婚才1个月，完全没有必要走到离婚这一步。而且，原告江婉欣女士在婚后的行为明显存在恶意报复的嫌疑，她搬走了所有的家具、家电，让被告无法正常生活。这些行为表明，原告并非真心想要维护婚姻，而是在故意制造矛盾。我的律师立刻站起来反驳：法官大人，原告江婉欣女士搬走的物品都是她个人购买的私人财产。被告周景川先生要求婚内财务独立，那么原告当然有权处置自己的财产。而且被告在新婚第2天就提出 AA 制，要求明显存在家庭冷暴力的行为。律师拿出那份 AA 制协议，这是被告亲手写的协议，要求原告承担生活费用，但被告只出房贷，这种安排明显对原告不公平，构成了精神伤害。法官看了看协议，皱起了眉头。被告，你能解释一下这份协议吗？周景川站起来，脸色很难看。法官大人，我当时只是想让我们的财务更加清楚一些，没有恶意。但是协议中明确规定，房贷由你承担，生活费由原告承担。请问这种分配的依据是什么？周景川张了张嘴，说不出话来。而且协议中没有涉及家务劳动的分配。请问你认为这些家务应该由谁承担？这个，周景川越来越慌。我们可以商量。商量？法官看着他，那为什么在制定协议的时候不商量？周景川彻底说不出话来了。我的律师继续出示证据。法官大人，这是被告曾经说过的话的录音。录音播放出来，是周景川说我28岁没人要的那段话。法官听完，脸色更加严肃。被告，你对妻子说这样的话合适吗？我当时是气话。气话。法官打断他，夫妻之间就算生气，也不应该说这种伤害对方的话。周景川的律师试图挽回局面。法官大人，我的当事人已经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并且愿意改正，希望法院能给他们一个修复婚姻的机会。修复？我的律师冷笑。被告的母亲在原告的工作单位闹事，严重影响了原告的名誉和工作，这叫修复。律师拿出了于桂兰在我公司闹事的视频。法官看完视频，脸色非常难看。被告，你能解释一下这个视频吗？周景川的脸彻底白了。那是我妈妈的个人行为，和我无关。无关。法官提高了声音。你的母亲为了阻止离婚，在原告的工作单位闹事，你说无关？我当时不知道。不知道还是不管？法官看着他。作为丈夫，你有义务约束家人的行为。整个庭审过程，周景川都处于下风。他的那些行为在法庭上看起来特别荒唐。新婚第2天要求 AA 制，说妻子没人要，母亲到妻子单位闹事，哪一条都够判决离婚的理由了。最后，法官宣布休庭，择日宣判。走出法庭，周景川追上了我。婉欣，我们真的要走到这一步吗？我停下脚步，回头看他。景川，是你把我们推到这一步的。我知道我错了。你错了吗？我看着他的眼睛。如果时光倒流，你还会要求 AA 制吗？周景川张了张嘴，没有回答。我看着他，忽然笑了。你看，你到现在都不觉得自己有错，你只是觉得没占到便宜而已。不是这样的。是不是这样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转身就走。再见了，周景川。希望你能找到一个愿意和你 AA 制的女人。1周后，法院的判决书下来了，准予离婚。周景川需要归还我投入的装修费、家具费和婚礼差额，总计25万。我拿着判决书，心情却没有想象中那么轻松。5年的感情就这样结束了。
许可欣安慰我。金信，你应该庆幸，至少你看清楚了他的真面目，没有浪费更多时间。我点点头，他说的对，离开错的人，才能遇到对的人。我拿出手机，删除了周景川的联系方式。从今以后，我们就是陌生人了。3个月后，我在朋友的聚会上认识了林子墨，他是个温和的男人，做设计师，收入不算很高，但对人很真诚。听说你刚离婚？他很直接地问我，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他笑了。我想知道的是，你前夫是不是脑子有病，居然要和你 AA 制？我被他的话逗笑了。你怎么知道？许可欣告诉我的。林子墨摇摇头。说实话，我很难理解，夫妻之间算得这么清楚，还结什么婚？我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心里暖暖的。至少还有人觉得周景川的做法是不对的。那你呢？我问他，你会和女朋友 AA 制吗？当然不会。林子墨很坚定。我挣钱就是为了给家人更好的生活，如果连自己爱的人都要算账，那我挣钱还有什么意义？我看着他，忽然觉得也许宋雅说的对，离开错的人，真的能遇到对的人。从周景川身上，我学会了一个道理，一个真正爱你的男人，绝不会在钱上跟你斤斤计较，因为在他心里，你比钱重要的多。而那些张口闭口要 AA 制的男人，说到底就是不够爱你。既然不够爱，又何必勉强在一起？人生苦短，何必委屈自己？